大家好，我是来自桃园市龙潭区石门国小的黄凯阳老师，大家都叫我阿凯老师。这支影片，我想带你一页一页走过我在2026年 iFeed 的教育科技年会分享的这份简报，从使用者到开发者，他说的不是艰深的技术，而是一个关于一位国小老师到底可以做到什么角的故事。我如何用 AI 协作亲手做出90多款完全免费的教育工具。先简单介绍我自己，我是阿凯老师，我不是工程师，不是 AI 专家，本身也不是资讯科班出身，我就是一位很普通的国小资讯组长，每天要顾全校的资讯设备，支援各班老师的数位教学，常常觉得时间不够用。我之所以能站上这个舞台，唯一的原因是我尝试了一件以前完全做不到的事，让 AI 帮我把每天遇到的麻烦一个一个变成真正能解决问题的工具。在进入正题前，我想先问正在看这支影片的你一个问题：你背一堂课，平均会打开几个分页？我自己的最高纪录是17个 Google 注音练习网、课本电子书、简报、AE 对话框、各种互动平台、影片、学习单。问题从来不是工具不够多，而是工具太多了，多到我们的备课时间几乎都耗在把工具一个一个准备好。在实际演讲的现场，这一页我会请现场所有朋友拿起手机，扫描荧幕上的 QR code， 即时投票回答刚刚那个问题，短短1分钟就能看见全场的真实数据。而这个学生即时投票系统正是我要分享的工具之一，由我自己用 AI 协作开发，免登入，不用注册，扫码就能参与。这个画面本身就是接下来要说的是当老师需要的工具。市面上找不到，能不能由老师自己亲手把它做出来？接下来的分享我分成5幕。第一幕，我想谈困境。为什么我会想做这件事？因为我跟很多老师一样，撑到一个程度，会忍不住问自己，到底是工具在服务我，还是我在服务工具？我把第一线老师的疲惫整理成4个很具体的困境。第一个是分散，工具散在几十个网站，每次上课前都要重新找、重新比对。第二个是门槛，很多平台要注册、要绑信箱，甚至要学生登入，对国小孩子来说，光是登入本身就是一道墙。第三个是成本与干扰，免费版有广告，有次数限制，课堂上突然跳出广告，对教学节奏是很严重的打断。第4个是被动，我们只能接受平台给的功能，不喜欢也改不了，主导权从来不在教学现场的我们手上。这些困境累积久了，有一天我突然问自己一个问题：教育科技工具能不能由最了解教学现场的人，也就是老师自己来决定它的样子？过去这个想法最大的障碍是技术，因为我不会写程式。但 AI 出现之后，我才意识到，如果我能把教学需求清楚地说出来， AI 或许就能帮我把它做出来。是这个平台就诞生了。进入第2幕，平台我做的这个东西叫做科技教育创新专区，它不是研究计划，不是学校交办，也不是接案，就是我一个人利用下班后、假日、寒暑假一点一滴累积起来的。它的目标只有一个，让老师能在同一个地方用最低的门槛找到并分享所有需要的教学工具。用几个数字快速说明这个平台目前的规模：90多款工具，超过800次版本提交。目前版本是3.6开头，分成7大类别，而且采用 MIT 授权，完全开源。我想说明的不是炫耀数字，而是一件事：一位非资讯背景的国小老师，透过 AI 协作，真的可以做到这个规模。这就是 AI 赋能教师最直接的证据。整个平台我给自己定了4项核心设计原则，这4件事是我做任何决定时的标准。第一，100%免费，没有任何广告。第2，免注册，老师把连结或 QR code 给学生，学生点开就能用。第3，一站整合，7大分类加上即时搜寻与排行榜，几秒就能找到工具。第4，跨装置，可安装电脑、平板、手机都行，也支援 PWA， 像 APP 一样装到桌面。
这4件事是我认为第一线老师最需要却最常被忽略的。第3幕开发历程，这是整场分享我最想跟你聊的一块，因为平台本身不是重点，重点是一位不会写程式的老师到底是怎么把它做出来的。这套方法在开发圈有一个很可爱的名字，叫做 Vibe Coding， 直译是凭感觉写程式，意思是你不用会写任何一行程式，只要用自然语言把你想要的功能描述给 AI 听， AI 会帮你产生程式码，你再透过反复对话来测试、修正、优化。对老师来说，这代表开发工具需要的核心能力从会写程式变成了能把教学需求说清楚，而后者正是我们老师最擅长的事。把这个方法拆开来是6个步骤。第一，定义需求，先想清楚这个工具要解决什么问题，给谁用。第二，把需求用白话描述给 AI 听。第三， AI 产出程式码，顺便请他解释每一段在做什么。第四，实际在浏览器测试，把错误回报给 AI。第五，来回对话，逐步打磨。第六，透过 GitHub Pages、Replit、Firebase 这些免费服务发布上线。整个流程没有一个步骤需要你会写程式，真正需要的是老师对教学现场的敏锐观察，以及愿意动手尝试的意愿。走了800多次版本提交之后，我把这条路上的心得整理成5个原则。第一，先解决自己的真实痛点，从每天都会遇到的麻烦做起，工具才会真的备用。第二，把 AI 当成共同开发者，而不是万能机器， AI 会出错，老师必须自己负责测试与把关。第三，小步快跑，持续迭代，先做出能用的版本，再依回馈慢慢完善。第四，教学需求优先drive技术炫技，界面对小学生友善比功能华丽更重要。第五，公开原始码，乐逆共享，开源让别人能复制、修改再利用，这才是真正的扩散。进入第4幕应用，90多款工具不是摆好看的，他们真的天天在我的班级，在桃园各校老师的课堂里被使用 Zoom。我把所有工具依教学用途分成7大类别：沟通工具，处理亲师沟通与即时内训教学工具；用接备课，课堂教学与评语回馈；语言学习，涵盖语文读写与双语；阅读工具，做阅读理解评量；实用工具，处理教学、行政与班级事务；游戏互动，寓教 A 乐，还有互动平台，做课堂即时互动。这7大类涵盖了一位国小老师一天从早到晚会用到的所有场景。其中我特别想介绍4款 AI 工具，这几款是帮老师省时间最有感的。第一，教案小帮手 Pro 版，输入单元跟需求， AI 就能依108课纲产出20项教案初稿，还能一键绘出 Word。第二， Paros 阅读理解 Pro 版，拍1页课本照片丢进去，自动产出符合 Paros 4x4的阅读理解题组，还能一键绘出 Pagamo PDF。Excel 与学生 QR 即时作答。第三，课程计划 AI 审查工具，这款是给教务端用的，可以快速比对与检视课程计划。第四，点石成金风评语优化，学期末写评语时，把生硬的句子调整成更正向、具体、有温度的文字。这几款全部开源，可以自由 fork、自由部署。在进入时间轴之前，我特别想单独拉出一款工具——国小资讯科技教学驾驶舱。它跟刚刚那4款不太一样，刚刚是个别工具，而驾驶舱是一个整合仪表板，把资讯科技老师会用到的教学平台、软硬体资源、教学示例、共备材料全部收进同一个入口。它解决的是资科专任老师东西散落各处的问题，同样是一站整合的概念，从单一工具放大到整个科目。这款工具特别适合资科专任共备社群，还有新进老师快速上手。那么把这些工具放在一节课的时间轴上会长什么样子？
课前老师用 AI 备课小帮手写教案，用 Pyros 工具备好阅读题。课中用投票系统做课前诊断，用文字云收敛全班讨论，适时穿插教育游戏巩固练习。整个过程学生只要扫 QR code 就能加入，没有等待，没有摩擦。课后用评语优化工具写评语，兼顾效率与温度。行政端则有课程计划 AI 审查、QR 授的批次产生器、儿童脸部隐私保护，还有礼堂预约系统。整套流程是真的可以闭环的。在现场进入最后一幕之前，我会再带大家玩一次互动。这次用的是文字云即时互动，同样免登录，扫码就能参与。我会请大家用一个词回答：教师最该被赋能的事是什么？看住荧幕上慢慢长出来的那些词，其实就是我为什么要做这个平台，为什么站在这里的答案。教师最该被赋能的是自己决定教室里会发生什么的那份权利。进入最后一幕，赋能，回到 AFID 今年的主题教师赋能。我想把这个平台所展现的赋能讲得非常具体，它不是抽象的口号，而是5件可以被清楚指认的事。赋能之一，夺回主导权，教育科技的决定权，重新回到教学现场。赋能之2，降低同学门槛，一站式免注册无广告，让对科技比较不熟的老师也能轻松把数位工具用进课堂。赋能之3，示范教师也能是创造者，一位非资讯背景的国小老师能做出90多款工具，这件事本身就是对教师角色最有力的重新定义。赋能之4，开源，让赋能扩散，完全开源，任何老师都能复制、修改、再利用，把一个人的成果变成众人的资源。赋能之5，把时间还给教学，工具自动化了备课、命题、行政审查这些重复性工作，让老师能把心力放回最重要的事，也就是与学生相处。做这件事，我也想很诚实的跟你说说它的限制。成效的部分，平台累积了90多款工具，800多次提交。老师最有感的是省时，学生则对游戏化跟即时互动类最热烈。但限制这边也很真实 ，AI 产出的程式品质与长期维护仍需要持续投入。免注册降低了门槛，但涉及学生资料的工具仍要谨慎。平台目前由我一个人维护，永续性是挑战。90多款工具成熟度不一，需要持续汰弱补强。最后，数位落差仍然是现实。我把这些讲出来，是因为唯有诚实面对限制，这条路才能走得更远。回到一句话，在 AI 时代，教师不必只是教育科技的被动使用者，而可以成为解决自身教学痛点的主动创造者。当教师能把对教学现场的理解透过 AI 转化为实际可用的工具，教育科技的主导权就真正回到了第一线。这就是我心目中教师赋能最具体也最动人的样子。最后跟你报告3个未来的方向：其一，完善平台的文件与使用指南，并强化无障碍设计；其2，建立更开放的回馈与共创机制，邀请更多老师一起提案、测试与维护；其3，把这套教师制造工具的历程与心法整理成可复制的研习模组，帮助更多老师跨出第一步。画面上是平台网址 GitHub， 还有我的联络信箱。诚挚欢迎每一位看到这里的朋友自由取用、改做这些工具。谢谢你看到最后，期待有机会跟你交流。